人莫不饮食也，鲜能知味也。著珍馐入册，流传千古者，谓之美食家。食物可窥性格，可探心境。四位先生有据可考，有声有色，妙，再现先生笔下的美食，重拾美食里的先生。雪芹其人，身胖，头大，皮黑，但是特别善谈吐，风雅游戏，触景生春，让听的人特别舒服，毫不疲倦。难怪他的书写得那么好呢。如果文学家也有绩效考核，曹雪芹肯定不达标。但仅凭一部《红楼梦》，已经足以确立他在文学史上的地位。这位才情纵横的文学巨匠，从小是在书香中长大的。曹雪芹出生在南京，祖父曹寅曾奉旨刊刻《全唐诗》，家中收藏的唐诗总集、别集、选本、注本有近百种。后来在《红楼梦》里腐蚀皆是唐诗典故，大概就是这些家庭儿童读物的功劳吧。精神食粮有了，物质食粮也绝不落后呀。之所以读《红楼梦》会馋，那是因为写他的曹公从小就会吃酒酿清蒸鸭子、鸭子肉粥、鹅掌鸭信，从大菜到主食，再到下酒小食，金陵人曹雪芹在万千食材中毫不掩饰对鸭子的偏好。金陵地区河湖密布，鸭子吃水草鱼虾长大，皮厚肉紧，品质上乘，被当地人研究出了众多吃法。少爷，你的好吃的来了。而曹小少爷的最爱是一道非主流菜式。没想到吧，堂堂贵公子最爱的食物却是鸭信。看起来像是边角料，但在他的年代这可是稀罕货。毕竟一盘原料需得牺牲十多只鸭子才能成就。如今这菜的原材料不算稀缺，但老祖宗传下来的古法仍然适用，糟卤泡之。大师出马，细节处见匠心。深耕淮扬菜系的侯新庆侯大师，卤制之前还有一道工序，要在水开之后立即关火，用余温焖熟鸭舌，保持低温才能保证口感。就焖个红油食就可以了，它更加的软嫩，很滑。我们淮扬菜的一个特点就是滑嫩爽脆，不是滋味。巧且精致的鸭舌时常被做成小吃，而在侯师傅的手下，它被制作得更为细致，将鸭舌去骨，这是对食客极致的体贴。鸭的舌头骨有三根，两根舌系带切好处理，一刀下去修平即可。剔除隐藏的舌骨怎么办？淮扬刀客的功夫正体现于此。刀尖轻轻划过鸭舌，分毫之间形状完好，骨肉即可分离。把后面的骨头舌一扳抽掉，骨头呢就可以出来了。我从来不晓得鸭舌的骨头是这样子分出来的，金不素做奉赠之极哦。其实这个糟鸭舌呢，最主要的是糟的香味。
有人说，江南的糟卤是沉默纯美的灵魂，附身于菜肴，就算再平凡的食材，也会有仙意。这仙方各家不同。侯大师用黄酒与酿制黄酒剩下的酒糠，以2:1比例和泥搅拌。经过2天的静置，用过滤出的清澈液体，再加入各色香料煮沸放凉，灵魂就对味儿了。享受过低温水疗的鸭舌，再放进凉凉的糟卤汁中浸润4小时。咸鲜微甜，万物皆可糟卤，唯鸭舌不可替代。在《红楼梦》的情节里，爱吃鸭舌的老曹还借由宝玉之口交代出这道菜的最佳食用方式。宝玉因夸前日在那府里甄大嫂子的糟鹅掌鸭信，薛姨妈听了也忙把自己糟的取了些来与他尝。宝玉笑道，这个须得就酒才好。就算曹公子懂得就酒吃鸭信的妙处，他也料想不到下酒小食也能变成雅致的艺术。经过今日淮扬菜大师的创新，他以另一种形态进入了南京老饕的隐藏菜单。我们淮扬菜的这个传统菜镇江肴肉，其实也是通过冻的手法，这道菜我们延伸过来就是鸭舌冻。以低温的方式将糟卤凝结成冻，胶原蛋白冷却后，蛋白聚合锁住水分，最大程度保留了鸭舌的质地。滑嫩的胶质和内里的鸭舌叠加出细微却多层的口感，鱼子酱的咸鲜，糟卤汁的回甜，定格在鸭舌的丰腴。一道风味小菜登上大雅之堂，也能撑住场面。这鸭舌简直像水晶一样，当真能吃。曹家在南京，前后三代人世袭着江宁织造的差事。给皇上的贡品，可不止上用庄缎、蟒缎这样的丝织品，还有南京本地的风物特产。皇帝吃过的鸭子，算是很过硬的品质担保了吧。南京一带养鸭风气之盛，在曹雪芹的时代便已形成。烤鸭腿啊，本地人有让你眼花缭乱的使用说明书，率先达标，无鸭不成席。盐水鸭、烤鸭、鸭舌、鸭翅、鸭胗、鸭血粉丝、公母鸭汤、八宝葫芦鸭，来，后面吃什么讲。对于吃鸭这门学问，南京人早就研读到骨灰级玩家的级别了。武将们已经算是挖空心思吃鸭的了，没得想到现在花样多成这个样子了。来来来，烤鸭后腿、鸭头，那半只尝一下。需要盐水是吧？都蘸两个鸭子。没得办法，今天鸭子小。来二姐，二姐，二龙。今天是什么？香菇。好，行，马上带你搞啊。今天买盐水鸭子，买的买反过来，买走过来了。南京吃鸭界再怎么内卷，盐水鸭依然是稳固的头牌。我也去过很多地方，尝过很多就是鸭子的做法。回过头我还是觉得我们南京人把鸭子做到已经做到极致了。啊，人家就有一句话嘛，没有一只鸭子能活着游过长江。好吃的盐水鸭有着严格的颜值标准，皮白肉红骨头绿，
这就要求从洗一只鸭子开始，就必须高标准严要求。这个盐水鸭呢，从洗到腌都要在7天才能我们吃到嘴上。果然好吃还得是传统手艺。朱洪武那时候就开始吃鸭子，为什么南京要教他鸭肚鸭肚了？他就是3天南京人不吃鸭子就难过。盐水鸭的盐有门道，细盐小火炒到鸭白，八角花椒的香在高温中慢慢渗透，之后鸭子们将享受到一次彻底的全身按摩，从外皮到内里都用椒盐均匀包裹住。腌制只是起手的招式，最终的味道高下还得依仗卤汁，怎么配置得跟老板好好请教。卤的过程肯定有讲究的，这种怎么不能这样子讲呢？对不对？一讲究出去人家就知道了。被老陈视作商业机密的自制老卤，外人想偷师可没那么容易。一次次的复卤，原汤中的可溶性物质越来越多地溶解在卤汁中，鸭子的香味也愈加鲜美浓厚起来。卤制之后便是风干，此时盐卤的味道已经完全留在肉中，一只优秀盐水鸭的养成就此进入到冲刺阶段。在最后的水煮程序里，变得活色生香的盐水鸭需要保证持续低温，务必让鸭肉里外的口感得以匀称。马城小肉丘的盐水鸭滋润的粉色上部分鸡纤维的横切面泛着光泽，入口鸡翅软润，鸭皮薄处不柴厚处不腻，不知道几百年前的曹公是不是也为这一口美味倾倒啊。下次再偷猫的出门一定要带一份回家吃。哎呦，干一天辛苦了，吃鸭子坐下来，来来坐下来吃吧，吃吧，吃吧。盐水鸭也不行。小时候小宝在在后场，那时候我们出家宰鸭子的。哦。乖，烤好的鸭子他想吃了，爷爷拿过来就。拽过腿就给他。腿一次就给他吃了，他想吃什么就给他吃什么，真的。很好。没有，我们家鸭子好吃还是人家鸭子好吃？我们家鸭子好吃。想了解一个地方的性格，通常可以通过这里的食物看出来。将鸭子吃出百般花样的南京人，对生活也始终是精雕细琢的。在家道衰落之前，幸福的小曹公在南京经历了平顺富足的13年。生长在什么样的城市，吃到什么样的味道，获得什么样的见识，童年的种种经历总能影响人的一生。也许正是因为有了这样的经历开端，才有后来那部旷世名著《红楼梦》的诞生。下一集来看看昔日富贵闲人曹公子家道中落之后亲手再现出哪道淮扬美食。美食要吃得像，还得是跟朋友一起吃。